咱不聊理论，就看行动。张老师，你干嘛呢？我都纳闷，长成这样怎么还那么喜欢自拍呢？危险发言，长什么样跟爱不爱自拍有什么关系啊？有道理，可能就是因为我太讨厌他。火啊！火！这哥们儿可真够奢的呀！啊，这些东西都是用我们可怜玩家的血汗钱换来的。别废话，赶紧发照片。怎么说来着？工作就是自己，自己就是工作。果然是既无聊又龌龊。你心眼是真不大。别废话了，干正事儿。先看看他那个电脑。但是有密码呀。换个思路，要不先从他那个助理入手，能行吗？别忘了，你现在是盛春昭。明白，懂，衣冠禽兽。谁啊？我。我刚要去找你。是吗？嗯。那么晚还没下班？哎呀，我这不等你吗？我都快饿死了。你干什么？什么？我干什么？他俩是那种关系？下次早点说。昭昭，你说什么呢？啊？啊。那个，哎呦，就是那张雪婷，那事儿搞得我心烦意乱的。那件事公关公司已经去处理了，我们就不用管他，热度很快就会下去，到时候随便给玩家带小福利，这事儿不就过去了？昭昭，你怎么不说话呀？我该说什么？哎，你就直接问吧。我也揉脑袋吧。不用。那个，咱俩聊聊。哎呦，就是那个张雪婷，咱们当时是为什么开除她来着？她不给你朋友圈点赞，还在背地里说你坏话，绝对的不稳定因素，这样的刺头怎么留啊？你不记得了？对呀。哎呦，你看我这脑子，哎。咱们哪说哪了啊？嗯，你怎么知道？当然是，你不是在考验我吧？不是，我只是单纯的在问你。我不知道啊。咱俩谁跟谁呀？你有什么就直接告诉我就行了。我真不知道。什么都不知道。你放心，我什么都不会说的。打死也不说。打死我也不知道啊。我知道了。想不到他嘴那么严。是你问话的方式有问题。大哥，你让我自己问的，那你倒是告诉我该怎么问啊。算了，别纠结这个。至少现在可以确定他的确有问题。废话，没问题我们来干嘛？注意你的态度。不行啊！身份证、名片需要三用。三三五二。
这都什么年代了，人家好点电脑个个都带人脸识别，盛春昭也真是的，割了我们那么多韭菜，也不知道换台好点的电脑。你看一下那电脑边上那东西是什么？指纹锁呀。那我们费这么大劲找什么密码呀？上哪儿去找他的指纹？对不起，我忘了。有了，接下来怎么办？你查一查张雪婷这个名字。不行。那你再搜一下 ZXT 是什么。有门。跟我们猜的一样啊，他真的在监视员工。看一下应用程序，他这个电脑里面一定装了监控程序。果然，只要一连公司的 WiFi， 所有来回的数据他都在监控。这还按区域、按部门分了类。他干这事儿有半年多了，你看一下本地，里面应该还保存了很多。这盛春昭真够闲的呀。虽然早就猜到了，但亲眼看见还是后背发凉。我们这回可没有陈伟强了，我们得好好想想怎么把这些程序带回来。你没想好呀？这不是我们现破的案子吗？那要不索性这样，我用手机都给他拍下来，然后再编辑一个悔过书，直接给他发朋友圈，这样就曝光了。不行，不能这么做，这会改变节点的。那怎么办呀？让我再想想啊。所以，我们现在是在过去，对吗？对呀，你在昨天晚上。条件只是。我们不能破坏过去，应该是。撑得住吗？前几次反应比较大，习惯就好。也有可能是因为穿到那个圣狗的身体里才反胃的。我这次表现还行吧？稍微强点儿，没上次那么冒失了。不止吧，我这次还主动的解决了一些关键难题呢。这次算通过考核了吗？当你通过的时候我会告诉你的。哎，明天我想去飓风看戏，这不算违规吧？人家大侠不都是这样吗？行侠仗义之后，在路边装路人看热闹。那是罪犯吧？真男人从不回头看爆炸。你这人说话有时候还真挺中二。感谢各位对于我们飓风的关注，但对于网上毫无根据的风言风语，我们不予置评，无可奉告。谢谢大家，感恩。看他能撑到几时？53分。嗯？楼下聚着那么多人，怎么回事？你别跟我说这些有的没的。让他们消失。让我来看看今天又能逮到谁。小卜，
沈总，这两天为什么老迟到？我打过报告，我家过来路上一直在修路，所以公交车总是堵车。知道修路不会早点出门吗？我家离公司特别远，我现在坐的已经是第一班公交车。你家住的远是你的问题还是我的问题？是我的问题。刚才干嘛？我刚啥也没干。你在给你儿子买玩具。我没有，我在等项目经理给我发。你在上班时间给你儿子买玩具，这样的情况再给我发现一次，你就卷铺盖走人，明白吗？对不起，师傅。不用迟到了吧？收到了，姐。是我昨天做的梦。干什么？怎么了？都看着我干什么？盛总，看一下邮件。删了。把邮件都删了，盛总，到底怎么回事啊？谁发的？啊，这个邮件谁发的？盛总，这事儿你得给我们解释一下吧。解释什么？解释什么？老板，你怎么能监控我们的隐私呢？连我和我老公的聊天记录都被你看了。不是大光的，是过来做监控的。这完全就是违法的嘛！我说的话，你说的话，你说的话，造反呀！造反啊！大家听我解释，行吗？都是成年人，要有一个辨别是非的能力。发这个邮件的人，我早晚要把他找出来。他是在帮你们吗？啊，他是在害你们。把我打倒了，对你们有什么好处？你们工作也丢了，是不是？小夏，你是不是每个月要还六七千的房贷？没了工作你怎么还？小卜也是，你儿子是不是要考钢琴八级？你没了工作，当钢琴家？你连家都没了，所以说所有的事情别冲动，行吗？我希望大家信任我，我一直说公司的文化是 family， 信任我点。都先坐下，来来来，坐下坐下啊，都坐下，听我慢慢说。坐下。整件事情。是我的问题，对不起。但我的初心是好的，我这么做都是为了保证大家工作效率可以提高，工作效率提高了，公司业绩就会好，这样大家都会有好生活，不是吗？我保证，今后做的任何决定，都一定是在大家知情的情况下，好吗？别用这种疑惑的眼神看着我了，大家接着工作吧，啊，来吧。哎，咱这邮件都发这么久了，怎么一点动静没有啊？这警车也没来啊。不会是这盛春昭把他们都唬住了吧？大概率。被你猜对了，啊！这个盛春昭既然敢做，他就不怕被别人发现，一定又耍了什么手段。那这样的话，咱不都白忙活了吗？我还有一招。看到那几个快递员了吗？看见了。怎么了？第二招什么？让子弹再飞一会儿。人生的意义，
在于奉献和牺牲，要发财先发疯，不顾一切向前冲，不吃饭不睡觉，打起精神赚钞票。同城速递，飓风公司全体员工收，给您放这儿啊。还有牺牲，我这个收件人也是全体员工，给您放这儿。我的也是，备注还有封信，让当场读一下。哎，我们开会呢，你喊什么？必须读，不读给差评。致飓风公司全体员工，飓风公司 CEO 盛春昭盛总，为了提升大家的工作效率，以更好的状态完成加班任务，多次故意定期在桶装水里投放了一定剂量的兴奋剂，但是他一直没告诉你们。为了证明这个情况的真实性，特地购买了三种试剂，大家测一测，测一测，保留证据啊。不是啊，这事儿肯定不是这样。我早上刚喝的这个。我说你上班时候可精神，一上地铁睡的水平，原来是这样。对呀，兴奋剂。所以他偷偷给员工下这些，他是为了让他们能提高工作效率，更好的给他卖命。这事儿已经超出我认知范围了，你知道吗？不是，这世界上怎么会有这么坏的人呢？哎，你们看。兴奋剂，不可能，不可能，这事儿是犯法的，我怎么可能做呢？你加没加？测一下不就知道了吗？测一下。我是为了谁？啊！我每天看大家工作那么辛苦，就想尽一切办法让他们工作可以更有活力。啊！我有错吗？这么说你承认了？我。哎，他承认了，承认了。不是啊，这事儿不是这样，你们冷静点啊。是谁找你王八蛋？我跟了你十二年，干活的勤勤恳恳的，在座的每一位都一样。你呢，亏待我们的隐私，让我们喝这种水，你有良心吗？你不要再忽悠我们了，行吗？放手！我给你们加薪，我给你们加薪，报警抓他！报警，咱们报警！别报警，别报！我打通了，我打通。哎，他怎么了？警察吗？哎，他肯定是装的，他平时就是这样的。他别信他，别装啊，盛志忠！什么装？装什么呢？你别给我装，盛志忠！所以，刚才那三个同城快递是你叫的？对。昨天晚上我连夜买了一些测试兴奋剂含量的试纸，定好了配送时间，还在备注里面带了一封信。这一次，一定不能让他逍遥法外。哎，那说了半天，你当时是怎么知道他往我水里偷偷下东西的？我跟你说过，你进到照片之后，所有原轨迹上的事情我都能看见。但你刚回来没多久，他就把那东西兑在饮用水里了。那你当时怎么不告诉我呢？我敢告诉你吗？上次他对着张雪婷摔东西，你都气成什么样了？我要是告诉你，你不得当时就用他的头撞墙啊？那也不至于，我拿他头撞墙，这不脏了墙吗？我直接两勾拳给他 KO 了就。开个玩笑，知道无论过去不问将来嘛。咱们是飓风公司吗？咱们是快递陈昭的事情。哎，来了来了，麻烦你跟我们说一下，麻烦你。他俩这次算成功了啊！善恶到头终有报，等着迎接你的缝纫机吧，阿昭。危害公共安全，再加上侵犯员工隐私，二罪合一。他跟他那个助理啊，这次不会轻判。要不说还得是你呢。你说这个万恶的盛春昭，怎么也没有想到能够栽在我们两个正义使者的手里啊！不能让他知道，你想什么呢？我知道，但真正的英雄和大侠都是不回头看爆炸的。我现在感觉自己有点酷，很酷，特别酷，你觉得呢？觉得自己酷不酷？哎，你别装，你觉得自己酷说出来，是不是挺爽的？
于哥，老样子，鸡犬两注。好嘞，鸡犬两注。嗯，哟，这身材真别对了啊！我上次说什么来着？正义不会迟到啊！我的好运也即将来到啊！挂账啊！我。张雪婷，哎，你是张雪婷吧？恭喜你啊！哦，你没看新闻吗？我们店老板抓起来了。我都合作俩任务了，我对你可一点都不了解啊。我们是工作关系，不是朋友关系，所以我们之间不需要互相了解。工作关系？好，好，好，好。行，那我问您几个关于工作的问题，行吗？问吧。哎，我一直想问啊，你平时都怎么选任务？无可奉告。无论过去，不问将来，这句话谁说的？之前带我入行的人告诉我的。带你入行是谁啊？那咱这个组织总该有个名字吧？没有。那我起一个行吗？你随便。太好了。其实我都想好了，你叫陆光，我叫程小时，不如我们就叫时光代理人，怎么样？不怎么样。啊？时光双煞，时光传奇，时光侠。我来是要告诉你，我可能要离开一段时间。啊？哦，这事儿啊？难道就不想知道？你通没通过吗？我怕结果就是坏的。Bravo！ 别着急啊，都有。呦呦呦！陆光哥哥，我没抢到。来，伸手。你骗人！你上次说教我画土拨鼠，什么时候教？这次不是给你带了油画棒吗？你握笔姿势不对，要多加练习。谢谢陆光哥哥。哥哥，你要去哪儿？是不是不回来了？哥哥有很重要的事情，不过答应你们的事情一定完成。来。一人一份，给。你的，每人都有。给我一个，来，妈。给我一个六九。老爸，我先把你的糖又拿下。还记得那八个字吗？
无论过去，不问将来。Hey, Gil. Usual. You know, I don't know why you would fly for over 20 hours to find this picture, but I know it's important. Are you sure it's on January 18th? Deal. Whiskey.老师，我回来了。您的遗物我先拿走了。我要离开一段时间，我找到了一个新搭档，虽然不是很理想，但我需要他跟我一起查清楚真相。您放心吧，我一定可以查清楚的。回来了，啊啊！哦，嗯，嘛呀，这么早？眼睛有点拙劣。困死，太早真烦人。我决定了，从今天开始，你正式成为我的搭档。你通过考验了。喂喂，没听清啊？哎呀，我有点太惊异了吗？不然你还想怎么样？呸！我就是觉得好像有点太草率了吧。你以后要学的还有很多。不过在这之前，我要先多了解了解你。哎，我记得之前谁说的不用互相了解。你回忆一下，如果我没记错的话，我当时说的是我们不用互相了解，也就是你不用了解我。你这人说话是真噎人啊。我的前半生基本就浓缩在这里了，几大板块，你在的中央商务区那里是我的精神世界自由驰骋区，这里就是我的灯红酒绿区了。看这里，这面墙可不一般。我的差一步俱乐部，这些成员跟我都一样，
差一步就能完成宏图伟业的悲情英雄了。不过目前看来，我好像比他们先迈这一步了。这什么？镇店之宝，由著名拳手双海亲笔签名的拳套，拳拳到肉，双海赠，怎么样？双海，我见过他的签名啊，跟这个字迹不太一样。你也是他拳迷？我就是偶然间看到了一次，不过也有可能是我看错了。没可能，你就是看对了。这就是复刻的，我自己模仿的不太像。哎呀，把它放这边。要是哪天咱真能拿到他签名的拳套，我上厕所都不摘。你这个店开了多久了？跟我岁数差不多吧，我爸传给我的祖业。可我来这么多次也没见过你爸妈呀。那个对不起啊。其实我是石头缝里蹦出来的，你妈娘娘第六块彩石，集天地之灵华。开个玩笑，我爸妈从小老不在家，我都是蹭乔玲他爸妈的饭长大的。这都不重要，好汉不提当年勇，咱俩往里看。我的前半辈子基本都浓缩在这个屋子里，给你介绍介绍我的朋友们，怎么样，了解了吗？我之前跟你说的那个基本准则你还记得吗？这个就是有点不理解。有什么想问的问吧。为什么我们只能靠照片穿越，而且还那么多讲究啊？有一个假设你听过没有，每张照片都是一个时空断面，当按动快门的那一刻，时空断面凝聚着那一瞬间一切的细节。那为什么有些事儿能改变，有些事儿不能改变？不都说蝴蝶效应吗？那什么都不能变啊。这世界上呢有17000多种蝴蝶，数量100亿计，如果每只蝴蝶都能造成龙卷风的话，那这个世界早就不存在了。只要你听话不乱来就没事儿。不然怎么样啊？死人是最轻的情况，严重的话很多个体的命运都会被改变，更严重的话，世界毁灭。我突然感觉我肩上的担子重了起来。其实最核心的内容就是我之前跟你说的那句话，无论过去不问将来。无论过去，因为我们不能改变过去，不问将来是因为将来一定会因我们而改变。咱们这个事儿能收钱吗？永远不能收钱。行，现在这业务我了解的差不多了，说说你吧，我了解了解你。我想要入股你的照相馆，10万够吗？10万？不是，你10万入股我这个魄力十足的照相馆？从古到今有很多巨大的陨石掉落在了地球的某些位置上。可能是这些陨石导致了地场的磁感线方向发生了变化，特殊的环境加上两个磁场特殊的人，只有在这样的条件下我们才能够完成任务。我的家既然这么神奇，10万块让你入股是不是有点便宜你了？我只有10万块钱。行吧，经过我的慎重考虑，看在你那么实诚，我亏点就亏点吧，10万就10万。我三明治。哎呀，我怎么这么高火呀？老乡们，我是小强，嘿嘿，看看这是啥？今天给大家带来一款酒，56度高粱酒，纯粮食酿造啊，这都是纯粮食酿造。天哪，他怎么也去直播带货了？不知道啊，上次裁员那事儿发酵之后他可火了，好多人都要看他直播，说他是铲除黑心老板的大英雄，粉丝都好几百万了。丁姐，要不咱们下次选题采访他吧？那也不是不行。你看他多逗啊。哎，那个把手里的工作都放一放啊，有两个事儿要说。
第一呢，这一期暴力裁员的专访，乔莲和柳叶做得非常好，连破了点击、点赞和拉新三项记录，所以我决定呢，给他们两个人单独发一份额外的奖金。谢谢，谢谢。你们也都继续努力，好吗？还有第二件事儿，马上就要4月23号了，今天可是10周年啊。这个选题有没有人有想法？怎么做？那众望所归啊，就交给林星他说了，继续加油。好的，主编。所以我觉得，我们千万不要再重复以前的老套路，一定要避免把别人那些悲伤的回忆又再次挖出来。我们还是要找一个新的视角，能够抚慰伤痛，治愈心灵。你觉得这个怎么样？行，我觉得挺好。挺好的，闷闷不乐的。主要咱们之前弄的那个什么关注老年人保健品骗局呀、关注异地恋呀，都不温不火。好不容易报道了一个暴力裁员，才刚起了点事，就让咱踩这个。我觉得咱也不能只看热度，确实也要考虑内容价值。既然来了，就接受呗。哎呀，虽然我觉得热度就是最大的价值，但是林姐，我听你的，你说干咱们就干。哎，你那个新书是不是要出版了？哦，对，已经开始印刷了，下个月就能上架了。真的？嗯。那下个月你就是新鲜出炉的作家了。哎，我跟你说。没准过不了多久，那张海报就贴的是你的书了。这得是畅销书的作家的海报才能贴在这个橱窗上，一个月手书得卖好几百本呢。怎么不可能？都说了你下个月交好运，肯定没问题。相信自己，相信自己。行，我撤掉了。啊，我先撤了。行，那你先走吧。我看好你哦。嗯，晚上早点睡觉，别熬夜啊。嗯，好，拜拜。嗯，你到家了记得给我发个消息啊。畅销书作家，陈老师，妈喊你回家吃饭。行啊，视频点赞都过百万了。这有什么稀奇的吗？很正常，以后都会有。说你胖还喘上了，以后可没这强哥帮你了。哟，你少看我视频啊，你就知道强哥了。我跟你说，我这节目真火了，我在外边都能碰到粉丝。那是强哥太火，你蹭的呀。不过也确实多亏了他，他给我打电话还做好事还不留名，就是用 Siri 给我打的电话。真 man， 太 man 了，真男人，真硬汉，这真的是。学着点吧你，先走。你现在都这个年纪了，你得好好努力，你不能天天摆烂了。你干嘛呀？你不是比我大一岁吗？你说你没有这个上进心，你老别当我姐，你当我妈得了。你不能我。哎，你怎么来了？哦。哎，正好介绍一下，这是陆光，这是我妈。嗯，我是他姐。你好。哎，你好。我是乔玲。乔玲姐好。乔峰的乔，午夜凶铃的铃。哎，你这么晚是来找我吗？哦，我把钱准备好了。哦，所以就来找你。提什么钱啊？咱都是朋友，不提钱，不就是一顿汽水的事吗？我请你了，不用钱。你是小石朋友？你新交的呀？没听你提过。啊。啊，对。我还是现在他这个照相馆的伙计，新招的伙计可好了。陈老师，你这破照相馆你还招伙计，一年才几个客人啊，他自己都快养不活了，你不会是被他骗了吧？没有，是我自愿来的，我对摄影还挺感兴趣的，顺便也能多学一门手艺。你听听，还是学徒呢。还没吃饭吧？刚好都是饭点了，我们家就在前面，是个串串香店。走走走，我带你去尝尝。不了吧，我这。叔叔，这个我自己来就好了，您不用帮忙。你吃辣吗？我。你要不吃辣的话，咱家还有鸳鸯锅。这话说的，大老爷们哪有不吃辣的，是不是？这。怎么样？
好吃吗？嗯，好吃。我跟你说，你肯定要来的。今儿这牛肉特新鲜，多取点啊，都。来来，喝一个。来来来来来。老板，还营业不？营业，不耽误事儿。就想吃你家的夺命牛肉，先来100串。不用了，来先吃着啊。谢谢。谢谢谢谢谢谢。哎，好嘞。等等。就不拿你当外人了啊。哎，好。你别紧张，很简单，一片牛肉，一个泡椒，这样一卷。哎，好了。啊。那个，有没有一次性手套呀？我觉得这样不太卫生。这你就不懂了呗，一次性手套才不卫生呢，而且不环保，你把手洗干净了，比一次性手套卫生多了。叔不是说了吗？咱现在是一家人，那不嫌脏。哎，这孩子真好，看着招人喜欢。我不招人喜欢。招招招招招。小花，以后就把这儿当成自己的家，好不好？常来啊。好嘞，那个谢谢叔叔阿姨款待，那我就先走了。哎呀，你别客气，帮我们串了那么多串呢。哎，再来再来。拜拜。明天再见啊，伙计。哎。这孩子看着挺机灵的，嗯，很快就能吃上。凑一桌？不然呢？说什么呢？就是不知道水平怎么样。够手了，够手了，够手了。欢迎下次光临。行啊，陆伙计，这业务已经非常娴熟了，都已经娴熟到咱不用接任务了，是吧？你不也折腾了半天？没有任何线索吗？我可不敢接，你这规矩条条框框那么多，万一让你说我龌龊呢？两个，一个选最长的。你好。哎，欢迎欢迎。这儿能修相机吗？宾得 MX。对。有年头了哈。嗯。但还真不太好修啊。相机修不好没关系，主要是想把里面的胶卷安全的取出来，然后吸成相片就行。嗯，哎，您，轻点儿。不是，他这扳手卡住了，我不使劲儿。那个，要不您还是另请高明吧。魁都很多照相馆都做遍了，确实是都这么说的。没办法了啊。抱歉。谢谢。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啊。等等，我能看一下吗？还是挺有希望的，只不过需要在暗房里面操作一下。您觉得能修好？差不多。您觉得有几成把握？80%。我还是不修了，谢谢啊。嗯。陆英，你好，还是想半途您试一试。哦，可以啊，但今天太晚了，你得明天再过来取了。明天可以。哎，拜托了，拜托。专业的，你从早上弄到现在了，别弄了，放弃吧。快了。要我说呀，你没这个金刚钻就别揽这瓷器活儿。还有替你擦屁股，其实我都想好方案了，拿锯条硬锯从快门位置下手，暴力拆解。那样的话有可能破坏胶卷，相机也坏。我不知道啊，他现在没别的办法呀。打不打赌？没一个礼拜你根本弄不出来。赌什么？打扫一个月卫生。
你还这弄开了？忘了跟你说了，我打赌从来没输过。天生成养是克星。谢谢。你给太多了，用不上这么多的。不多不多。谢谢啊。要不你打开看一下吧。我确实没想到我能有机会重新见到这些照片。我看看。那个，你没事吧？没事。看来那个照片上有很多故事吧？还是不行，还是不行。说说吧，或许我还能帮到你。
我抛出一个疑问啊，像这样的问题，这三明治糊了，我回到刚才重新热一次，这算改变节点吗？这个不是节点改变与否的问题，规则就是不能为自己谋私。再说了，就是一块三明治，大不了再给你买一块。哦，那就是什么也干不了呗。能做的事情还是有很多的，根据规则。我先不听规则了吧，我问一个核心问题。我从三岁就有一个梦想，我想当英雄。我们可以帮助到很多人，你觉得这个算当英雄吗？这还不算啊，这当然算了，能帮很多人。那，哎，行行行，那我再抛出一个问题啊。打住，这问题我得走了，啊，我会再来找你的。不是，让我把这说完呗，我这到嘴边了都难受。那你这次什么时候回来啊？别一走好几天啊，早点啊。人不错，就是有点呆。